五等奖是以前三台时候的年代嘛，對對还没有，还连名师都还没有。你那时候怎么会去参加五等奖这个节目？你那时候几岁？真的是十一二岁，十二岁。对，你怎么了？我就爱唱啊。然后是你自己报名还是你都說？是我自己报名的。可只有三台，那时候报名不是全台湾的人都在报名吗？你怎么？那时候五等奖有所谓的试演会，他会到全台各个地方哦，就选秀的去选秀，对对对对 对, 對、哦。然后我就是去，而且那还不是在高雄的海选，我妈妈带我出去，好像去南投还在哪边，就是去人比较少、竞争比较少的地方。不是，我那边没有所谓竞争少。他办的点一定都是这个地方人就会有很多，就方圆五百里。因为以前就有三台，然后唱歌比赛节目几乎只有一个，所以全台湾都封这个节目，已经到哪都是人很多。而且去南投是不是有可能要跟更厉害、有天赋的人竞争？你要讲政治不正确的话吗？我现在已经算很修改过，因为我们最近才刚被骂。会不会？不会，不一定，因为他们有天赋的人也会到处跑，哦、就看五等奖有哪边有事。比赛你们天赋好的人心机很重哎、欸。然后去跑去欺压我根本不知道，我根本不知道那边有试演会。然后我就看到，哎，有试演会，我就跟我妈说，哎，我去唱好不好？然后我妈说，哦，好啊，哦。然后我就去试演会唱了，唱了之后，大概隔半年，制作单位打电话来问，半年都忘了吧，等很久，半年呢、欸。你去的时候会不会知道自己技压群雄？现在跟你们这屁孩根本没我会唱。那时候没有感觉啊。我其实很好奇，在以前那个年代，在试演会的时候，那到底长什么样子？试演会基本上就是一个那时候没有科技这种东西嘛，对不对？你只所谓的科技是什么？用火，那时候大家用火把。我们晚上的时候是都蒸汽的，然后还要大声的吼给观众听，没有麦克风。我想去换古装，有没有？配合一下你们今天的话题。好奇那时候流程是怎么样？因为我只有看过以前的 American Idols 那种电视上，国外可能就排在 shopping mall 外面，然后就是三个人。排着一个个进来，我不知道那时候的在台湾的那时候，我们通常是很会找山洞，因为回音比较好。真的啦？没有，那时候底下就是真的做了一排评审、嗯、然后可是我对于上台唱歌那件事情，只是我喜欢，那时候还没有就是我一定要赢或者什么，就是觉得唱完一首歌啊，好爽哦，这样。有准备吗？因为没有准备，感觉起来就是路过看到有招牌这样过去的，没有准备。他是你自选还是有抽？自选歌。你那时候唱什么？是我那时候好像不是。I don't know. I don't know. I don't know. 你们都没有看他小时候，他唱歌没看过，很油哎。我那时候好像唱什么新的方向之类的吧。What？ 而且他唱的是我的方向就在前方，这样子。我有看过，觉得好好笑啊！我小时候唱歌超油的，对啊。然后反正就是你试演会之后半年，然后唱完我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。然后半年之后，制作单位打电话来说，我们要开一个新的单元，嗯、是小朋友流行歌唱比赛。然后你要不要来唱？结果我去比第一个参赛者，然后我就比到五度关了。那很厉害、欸，超厉害的、啊，好棒棒！五度关，所以那时候在台要上五等奖，那时候的氛围是怎么样？是后台很多很多，就是跟你同年所有的参赛者都在，还是他们有分年龄？有分组，有分组。大人还有分，你怎么会记得？因为你没看过啊。他有看过，我看过，我没有那么很老。大人有国语的，然后有台语的，然后那时候还有街舞比赛，有街舞比赛，然后有小朋友的比赛，就是分组。哇！然后有没有国标比赛？那时候有舞蹈，有舞蹈，对，好像有，哇哦！那你也很会扭啊，怎么没有去报这个？我的专长是唱歌，我为什么要就是放弃我的第一专长？哦，对啊，以前有那个先 say 好说，哎、欸，我们觉得可能哪些小朋友看起来可能比较电视缘，我们会先帮他安排先上，或者是给他分数高一点，有内定这个我不知道、欸，所以你没有被内定到。就拿了就拿实力，我有没有被内定到？其实我也不知道。但是我现在回去看重播，干小孩唱成这样，谁唱得赢这种小孩、啊？就每一个每一首歌都唱技巧超成熟，然后唱歌都什么交道，什么新的方向，然后最后还唱什么古月照京城，然后都是很
大的歌，就是小孩子唱大人的歌，而且唱的超成熟的那种。为什么你发生什么事情？小孩子不是很纯真吗？啊、你怎么了、欸？你跟我问过一样的吗、啊？没有啊，因为我小时候都听这些歌啊，嗯，所以我听这些歌，那我自然而然我就是会唱。你怎么揣摩出来那些心境的？我想那是天分吧。我觉得你天分就是太早熟，我的天分就是太幼稚，所以我都是唱小朋友的歌，对吧？哎、欸，你们知道赵咏华这个名字是他后来出唱片之后，但是他在出唱片之前，他其实小时候也是深植在很多人的记忆里。你们小时候是卡通嘛，对不对？无敌铁金刚也是我唱，科学小飞侠也是我唱的。飞呀飞呀，小飞侠在那天空边缘拼命地飞翔，鸡皮疙瘩。等一下 ，That's me。所以你们怎么会觉得五等奖很厉害？这个比较可怕。这个很厉害，我 Oh my God！ 我不知道，我一听到整个哦，是不是小时候我们看那些卡通？对。大家都是，大家都在刷手，对，哇、wow ，只有舌边说那什么，那什么，那什么，所以我没有看他，我眼光不跟他接触，他放空哎、欸。那你小时候就怎么会踏入演艺唱歌这一块？对，到底怎么开始的？其实我是幕后，我是幕后，因为我们小学的时候不是一个音乐老师就要教全校，一两个教全校、嗯、那我自己是在外面练声乐，所以老师就觉得我自己有去参加一个声乐。就台北市基督教儿童合唱团，它是跟维也纳合唱团是姐妹团、wow ，所以我们就常会交流。然后我就是从小练声乐，那到了学校，老师就说：“哎呦，这小孩怎么唱那么好听？”那老师是专门去唱卡通歌的，所以呢，我就为了可以不上课，老师揪了我就走，背包背了就拜拜，我要去唱歌了，然后就去唱卡通。那我们那个年代就是所有的小朋友下了课就是回家等那个卡通，那同学就问说你昨天去唱了什么卡通，因为我们唱的时候就会看 monitor 嘛，然后他就会有一个故事的 guide 出来，我就说大概是什么样什么样的故事。等一下，这边我超多问题的、嗯、为什么要一边看卡通一边唱？是配乐，是 live 哦，因为我们小朋友没有画面、啊嗯、我们不知道这卡通的内容是什么、嗯、那我们那时候的卡通歌卡通影片大概都是日本来的，对，日本他们唱的比较成熟、嗯、那台湾的民风比较淳朴，是希望小朋友唱可爱的声音，就是tone完全不一样，但是小孩没有看过卡通，他怎么有那个画面？所以他把那个原来他们剪的片段给我们听原版之后，然后叫我们忘记，然后看那个画面唱我们的词，我们小朋友的感觉、哦、去 follow， 就是很直觉的那个演绎，而且你就是在播出之前可以先看，对对对，所以小朋友都会先问我，这样说、欸、所以你小学你那时候的走路有风对不对？说全校知道你是谁，就是那个比如唱小飞侠唱无敌铁金刚，算是蛮台风的。对啊，哇，好酷哦，很好玩。